走，妈，你帮牵手手走。帮。今天是我们这边难得的深秋，没有下雨的深秋，天气也还暖和，马上就要降温了。但是现在天气还是很好的，所以我们准备出去逛逛。我们开了20分钟的路程，来到了一个小乡村。这个小姑娘都傻眼了，哎，这拍过去好看耶！到一个小农村啊，看到一个小公园，小朋友立马能走动路了，要不然的话路都走不动了，好累。他说，小朋友真的是一个人都没有，就小朋友一个人在这玩，宝贝，开心吧？终于展露笑颜了。鹅长长，你看，小朋友玩的运动场旁边就是一条小河，这里就是典型的小农村哦。秋天就特别适合来这种地方。暖暖小朋友啊，现在已经是暖暖大朋友了。这好像一片就只有我们一家3口而已，舒服吧，宝宝？是小朋友玩的。因为你长大了，所以你可以玩这个。你以前就坐在那个护栏里面了，知道了吗？是啊，你长大了，完全是秋天的感觉。你看，满地落叶，哇哦！有2只鸳鸯吗？爸比，不要看。哪里有2只鸳鸯？哎，真的有2只鸳鸯哎！你看鸳鸯戏水，宝贝，你看2只鸳鸯戏水。鸳鸯的。宝贝，你看鸳鸯都是一对的哟。真的吗？鸳鸯会抓鱼哈。放到洞里面。嘻嘻，宝宝开心了。鸭子。那不是鸭子，那叫鸳鸯。那鸳鸯是不是鸭子的一种啊？之所以会知道这个小农村呢，是因为在网上就是看那些信息的时候，他们这个地方很多会有那种独立的房子来销售，就有点类似于小别墅的那种，没有什么特别，但是非常非常的安静，绿化也很好，因为它好像有点靠着大山的感觉，空气超赞。这个老父亲啊，永远都是给女儿摇啊摇，摇着摇着就摇大了，就由小不点变成大不点了。大不点，小暖宝，就全家体育锻炼啊哈，在这种充满大自然气息的公园里面，全家进行体育锻炼。我们的周末说很无聊啊，就是这么3个人就到处走走转转，但是我们是乐在其中的。开心的，对孩子也是，孩子也开心。小朋友的快乐很简单，就是我们都陪他去公园玩一玩，到处转转，他就很快乐了。有蜘蛛吗 ？Oh my god！ 陪着他慢慢的一点点的长大。前面好像有一些什么活动啊？市中心的教堂，这边是什么呀？宝宝被糖果店吸引了。这边中心这里广场有什么活动？唱歌跳舞的活动。组织了什么活动？好像这里还停了一辆救护车。哎，那边有小孩玩的，宝贝，快点拉比斗。村的中心这里有个教堂，有个足球场。看他们的国家人对足球是有多么的热爱，就从娃娃抓起。然后这边应该是玩那种叫什么滑板的，宝贝，小心哦！你看，这是玩滑板的，对，这里有一个铁的滑板，就告诉你们是玩滑板的，对吗？你长大了要不要玩滑板啊？要啊！背靠大山的地方都是绿化很好的，你看这边又有一个很大的草地。哎，这边还有开店的酒吧，这边都是酒吧了。这边后面也是酒吧，然后呢，小朋友在前面，这边有一个很大的草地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我们今天来这个地方的名字，就是沙雅。它好像西班牙语跟巴什克语的这个翻译不太一样，但是呢，西班牙语应该就叫沙雅。马上没呢，这边一大片的绿地耶，好舒服哦。所以说，很多人说西班牙适合养老，我觉得真的是，那边还有服装店，等一下去看一下。
这个地方，哎，那个不可以玩哈，那个地方应该要维修了，然后围起来了。宝贝，那个地方不可以玩好吗？我要给这广告不要给。变大大的公园，宝贝，这小宝，小宝，要问你啊，中国的12生肖是什么呀？你给妈妈说一下。龙，没有龙，对，龙不是真实的动物，那都是哪几个动物啊？你给妈妈说一下。开始。鼠牛虎兔龙蛇马呀，猴鸡狗猪。muy bien，那你是什么呀？你是什么呀？八杆哦，小水牛。我也只会唱这一句。我家大门常打开，开放怀抱等你。然后就不会了，然后就只会唱北京欢迎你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家的开放怀抱的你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，宝宝。小孩子小时候都玩过的游戏哈，沙哑。好，我们准备去哪里酒吧找个地方喝一杯。今天天气真的很好哎，小村子安安静静的，但是呢，酒吧区人都是集中在酒吧的那种。就这么一个小村子，都不知道有多少酒吧。反正呢，走过路过，最喧哗的地方就是酒吧。秋天的颜色，红、黄、绿都有。找了一个酒吧，不是巴拉蒂啊，它就是爸爸的模。这个就是 Moston， 只是说它怎么是这种颜色的，妈妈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这酒吧也好多人，从我们坐到最里面来了。好喝吗？但小朋友不能喝很多，小朋友还是喝阿瓦哦。爸爸在哪里呀？请问 Moston 为什么是这种颜色的啊？不是红色的吗？哦，干嘛？它这拉花拉得很好看哎哈。在这么繁忙的时候还能拉出这么好的花，现在得吃一点东西，好有特色，是不是？小别墅，我知道这个地方就是因为它这边有小别墅卖小花，紫色的小花。从酒吧出来了，酒吧里面就是太萌了。怎么啦？上啊哈！哎呦，老公，那里是墓吧？墓地是不是啊？有个十字架在那。然后这边，山里的小乡村啊，四面都背山了。你看那边也是，爬上来气喘吁吁了。这个老人家了，空气也是真的好啊。刚才我们在酒吧吃的，就是它的消费水平也比我们中心稍微的便宜一点，就还可以啊。很好拍照的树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拍出来都是阴阳脸，还是水平不够。这个就爬到了山坡上一点点，然后来俯瞰一下这个小村庄。多大的地方就我们一家3口，那点马斯，空气超好的，虽然没有什么特别美丽的风景。小心哦！小朋友拿一根树枝就可以在那玩很久。都是大自然的气息，超赞！到你了。变成老爷爷，变成变成巫婆。咦，你这个太可怕了，变成僵尸了，太吓人了你。小暖宝说要给爸爸拍照片了，你看哦，好美丽的画面。老公又把车开到山坳坳里面来了，这里真的是山坳坳了哈。这里还有一些绵羊哎，然后风还超大，小朋友睡着了，我都忘。Muskies， 都开到了一个地方，反正就乡村里面转来转去的。这边有很多，这应该是草垛吧。然后呢，爸爸去那个森林的深处，他说他看到了一棵板栗树。我们家的宝贝睡醒了，宝贝，现在我们在深山老林里面，是不是啊？深山老林里，
放这有什么关系？连个人都没有，连个什么人都没有，那有什么关系啊？一个人都没有，就我们3个人。那摸进去捡板栗了，开始摸进去了。这底下是平平的，全部开了砍光了，知道吧？那下面有没有河什么的呀？没有，看上去好像很危险哎。没有，从这底下进去。午后4点多，又停在了一个不知道什么地方的地方。你喜欢这里吗？小心小心。好，就站在那里。你老爸说这里下面有什么地方玩呢？不就是一个可以步行的地方吗？是满满的感受大自然气息的一天。跪到得吧嘞，小心哎，平衡能力不太行啊，宝贝。我们真的是走到哪里车就是停在哪里，没有什么目的地的，就随便在那个大自然里面随便开的那种。古老的木门，你看，开进来的，有一个小桥，有流水，哇哦！这还真是一个好地方哎！开着开着就开到了这么一个有趣的地方，好可爱。然后那边还有好多竹子哎，他老爸就给它命名为竹林，好漂亮的竹林哦！这里应该没有蜜蜂了吧？刚刚我们被蜜蜂给吓跑了。到了一片竹林深处，透过这竹林的深处，我们又看到了。小桥流水，哦，这应该是从山上流下来的吧？好漂亮哎，哇，好美哦！咚咚咚咚，今天的意外收获咯。哦，阳光透在竹林里面，好漂亮，有没有？世外桃源般的感觉哎，这片竹林真的好美哦。然后呢，爸爸已经把小朋友给驮到下面去了。在路上偶遇的这一片竹林真是太美了，我真好久没有看到竹林了。然后这还要往前走啊，哇，这拍过去超美的嘞。这里面真的我从来没来过哈。然后旁边就是那个流水潺潺的声音。老公说来这里心情都好了很多，确实如此。这里还可以烧烤，是不是啊？那这是一个风景区是吧？这是Sénia的Sénia的tiempo。宝贝，这里好奇怪哦，我们都没有来过，是不是啊？哦哟，好漂亮哦，我好喜欢这里哦，是不是啊？这一个水库吗？哇哦，没有，哪有魔鬼啊？胡说八道，一些石磨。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问题是啊，这里风景不挺好的？不是，风景挺好的，我们没人，我们好像如入无人之境。然后又不知道是一个什么地方。妈妈牵手。好，牵手手，牵手手。妈呀！你声音这么大声的宝宝，我们好像误入别人家里的那种感觉。哇，这空气超好。我们这个地方完全是偶遇的，没有任何的提前的踩点之类的，因为我们也不知道。离开那个村子以后就很早嘛，就还不想回家，就随便乱开，然后就开到这里来了。哪有水啊？哦，水壶啊，有水啊。哥哥，真的有公鸡在叫哦，也就到这里了，不能再往里面走了。Litorio Ferom。哎呦，这个地方风景真的很美耶！你看那个水从上面流下来。还可以往前走吗？我们还要往前走吗？这个老爸，这个什么森林吗？是一个植物园吗？什么是这里是赏花吗？不是啊。Mosky 赏花，徒步的地方应该。就这么走着走着就长大了，小宝贝。这里还树木之下还隐藏了一座桥。哎呀，你不要，他不要上去啦。轮到我了吗？轮到你了吗？你可还真是一样都不落下，他跑上去了。是一座桥吗？我觉得好像马上要断掉的感觉。呸！可以走过来，可以往，你就滑着掉在桥底下的完蛋。
哎，手不要拉那里，万一有那种栅栏刺什么。就是好奇怪的一个地方，你看，我们现在是越来越走到里面去了。在这种地方竟然还有个小孩玩的地方，你看，我好像看到了一个类似于小孩，真的是哎，你看，小朋友玩的地方，你看这里还有小朋友玩的地方，但不知道为什么都围起来了。哇！我们进不去啊，那里门锁掉了，进不去。那妈妈带你去前面看一下，进不去，走。那里进不去，他想去公园，那里门锁掉了，不让人进去玩了。你看，如果能进去也让你进去了，进不去啊，宝宝。有猫猫。有一只猫猫吗？在哪呢？在那里。哎，真的耶！那么我们去看一下。好的，你可以见见猫猫，但你不可以进去，手不要碰到那里哦，脏脏。喵喵，你好，小猫猫。地上有一只猫哎，立刻把宝宝吸引过去了。小家伙，小心头上有个杠杠。不可以进去，这里还很脏。夕阳的余晖哈，5点多了，我们也逛完了，准备回家啦。拜拜，回家啦。每周有这么一天哈，到大自然里面来放松放松，呼吸新鲜空气，把所有生活和工作的压力先放一放，专心陪小朋友。哇，那种感觉真的是太好了。